师父，那道白光像是一条白龙，白马必是被它吃掉了，它藏在水底不出来了。这，哎，没有了马，叫我如何行走啊？你。你不是说你有降龙伏虎的本领吗？如今怎么降不住他了？师父，我这就去和他比个高低。泼泥鳅，还我马来！的毛猴，几个蠢贼打劫了多少金银财宝，算上我老孙，大家均分了吧。这是小小的毛和尚竟敢顶撞你歹王爷爷，给我上。好好硬的头啊，这和尚。是这和尚好硬的头啊。大王，这怎么办？这不像！你们几个打累了，该俺老孙耍耍了。悟空。
命！住手！饶他性命！饶他性命！好！啊！哦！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！你顽徒！他已经讨饶，为何又伤他性命？师父，这些强盗不禁打，我只轻轻一推，没想到他就死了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悟空，悟空，我佛门以慈悲为怀，你纵有手段把他们退去便了，怎么不分青红皂白一概打死呢？什么？我不分青红皂白，反正恶人不除就会祸害好人。你哎，悟空，我出家人宁死不肯行凶，你一连伤害了六条性命，如何做的和尚？不瞒师父说，俺老孙五百年前去花果山为王，不知打死多少人，你从没有人像你这样的抱怨我。你进入了佛门，再也不能行凶杀人。如此不听教诲，怎能去得西天？你啊，我一心除害，反倒落个泡影。去不得西天，正好不去，老孙告辞了。悟空，孙长老，多谢女施主。请问长老来自何方，去往何处啊？贫僧来自东土大唐，去往西天拜佛。西方佛祖远在大雷音寺，此去十万八千里路呢。哎呀，你怎么单人独行，连个徒弟也没有啊？前些日子收得一个徒弟，早晨说了他几句，弃我东去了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啊，东边就是我家，他大概到我家去了。长老，你看，这顶花帽就送给长老的徒弟吧。这只是我那徒儿。长老请收下吧。啊，拜见观音菩萨。我还有一篇紧箍咒待我传授于你。多谢菩萨。你要默记在心，今后若他不听训教，你就默念此咒，他就再也不敢不听管教了。师父，悟空，你跑到哪儿去了？师父，我到东海龙王那儿讨了杯酒吃。你有本事讨的酒吃，我却在这儿忍饥挨饿。师父莫慌，我这就给你化斋去啊。哎呀，不必了。怎么？我那包袱里还有些干粮。好，你等着。师父，吃吧。
顶帽子真好看，就送给我吧。啊，好。悟空，师傅，原来是你害我啊！悟空，从今后你可愿听师傅教诲？愿听，愿听。师父，这咒是谁教你的？是观音菩萨教授于我。哦，观音菩萨，我找他去。悟空，悟空。菩萨，你为什么变着法害我？悟空，我好心让唐僧救你出山，你不谢我反而怪我，是何道理呀？菩萨，你既然已经救了我，为什么还给他顶花帽，叫他念什么咒，叫我的头疼了又疼，你这不是害我吗？菩萨，求求你把我的金箍摘了去吧。我给你磕头了。只因你野性难寻，不服管束，故而用着紧箍咒来约束于你。菩萨，保一个凡僧腾不得云，驾不得雾，几时能到西天？俺老孙不去了。猴儿，你休得胡言。你今日一脱天灾，不可再生懒惰之心。你需用心扶持唐僧，功成后还你个金身正果。此去若有难处，我自会相救。你过来，我再给你一件本事。这三根救命毫毛能随机应变，可救你急难之灾。师父，我来了。菩萨，师父没有脚。白马呀！